我最近很爱用的是我联名推荐的 Natural Tree 银质奖3重玻尿酸精华。我通常呢会怎么使用它？就是一片这个面膜锭丢进去，然后加上10ml 的精华液。那这一瓶呢有250ml，所以相当于它可以发泡成25片面膜。我看有没有？它慢慢的肿起来了。然后等它发泡，大概吸收差不多之后，就可以把它摊开，然后当做面膜敷在脸上。那如果比较忙的时候，就是没有那么多时间可以敷面膜的话，我就会把它当做化妆水或是精华液使用，就是倒一点在手上，然后轻轻的拍在脸上，然后按压轻拍一下，这样子的肌肤就会喝饱水喽，水嫩嫩，水嫩嫩。